好，接下来天王可能会简单一点。哎，既然叫天王，那歌一定够金曲，请看。啊，哇，爱一次给不完，熟悉，熟悉，谢谢你的爱，刘德华，熟悉于澄清。哦，这才是天王，这才是天王了，哦，是啦，天王，天王，就在天王了，天王，越后面越压轴嘛，好，对啊，过关最重要，越后面越压轴了，对，再唱的会更好，对的，刘天王，好的，刘德华，谢谢你的爱，1992年的作品。永远的偶像刘德华，他以独特的唱腔纵横歌坛，无论是歌手或演员身份都有杰出的表现。1991年的经典作品《谢谢你的爱》，赖明伟不可思议的模仿秀，千万不能错过。你搬起来了，刘德华，《谢谢你的爱》，1992年的作品。曾经爱过多少人，你不懂我伤有多深，要拨开伤口总是很残忍，劝你别做痴心人，多情暂且保留几分。不喜欢孤独，却又害怕两个人相处，在人多时候最沉默，笑容也寂寞，在万丈红尘中，我找个人爱我，请注意，当我避开你的柔情后，泪开始坠落。这个在外面表演的时候有机会唱吗？常常唱，因为刘德华的歌很多很经典，很多人喜欢听，也会点的歌曲，14个字，请说。当我避开你的柔情后，泪开始坠落。字数对吗？对的话，好，请让我们看一下。答案确定，正确答案请揭晓。对吗？好了，帅，好险。第三关又过了，基本关安全通过。接下来，80年老歌中生代，80年代好了，先来个中生代看看。365里路，文章，外面的世界，齐秦，他的背影，王杰。他的背影，好，王杰1989年的作品，哎，他的背影。只好每天守在风中，
任那风而吹。OK 了，答案确定，正确答案请揭晓。同一个年代的，同一个年代的，好。